原住民族传统土地要协商认定，不要片面划设。今天行政院原住民族委员会所订定的关于原住民土地及部落范围土地划设办法这个草案，我们有许多的原住民的族人觉得极其为不可，政府所划设制定的这个不符合原住民，也从来没有原住民来参与的这个事情，就会变成是既定法定，而且原住民要硬要被接受。我们的这个猎场，这种土地的这种政治，或是说界限的这种划设，我们都有我们一贯的做法。部落跟部落之间，我们有很好的这种协商的机制。那我们知道说这个界限在哪里，那部落这个流域跟流域之间，我们也有我们自己的这种。这个划设的这种办法啊，跟规定，公部门部分可以作为我们的协助跟这个帮助就好。那让我们自己来做划设工作，这样我们的纠纷应该会比较就没有什么纠纷。我们一直主张，虽然我们的土地都变成是中华民国国有地，但是到目前为止，我们泰尔族从来没有放弃说这个土地是我们的。这一次我们的总统正式的向我们原住民道歉，这是开启了我们政府跟原住民之间这种开始有和解的这个契机。那我希望说政府不要小英，他随着他的这个原民会等等幕僚的安排，他到部落走访跟团体对话，却形塑出各个击破的样态，他埋下了一个架空原住民族自治的这个危机的炸弹。小英到都兰，看到大家的陈情，他说都兰这边是可以评估的，要推自治的话，但是事后呢，却被他的幕僚、被媒体诠释说，他要在都兰首先来推动自治事项，跟小英讲的其实是有落差。我们知道各族对于传统里面的概念都截然不同，你不能只有用一个观念、一个版本一体适用，你反而应该要让部落自己对话，让部落跟部落之间对话，甚至于让部落群体他这个族群内部有一个共识，到底什么是我们阿美族的传统领域。这个草案充满了精英式的行政式的思维，它是一个便宜形式，前面讲到它只是划设一体适用的一个办法，它只是一个行政的便宜形式的办法。部落居然只是派代表参与而已，而不是部落族人内部去讨论。派代表参与之后呢，由地方的行政机关以及长期以来剥夺原住民土地的这个国有土地的这个管理单位，作为这个传统领域认定跟调查的这个主导。马呢，西木拿那根曼那个亚萨拉。两块五都干嘛给上面了？还能上面了？恐怕两块五都干嘛给钱？如果你单方面你们执意用你们自己的思维想法来制定，这个赏罚，这个坏的神就会进入到你们心里。相对的，我们也是执意用片面或是单面的，我们来讲，坏的神也进入在我们这边。十八代，反正是我们上面给的，我们十八代。这个和解呢，除非是真实的两造双方面对面取得同意谅解，那才是真的和解。和解的前提跟内容是在于对实质议题的真相来厘清之后，就有一个法则，而那个法则在过去答案，它会透过杀猪，透过地各种来进行一种发展，必须要回到我们在地各族人的实况，他要理解，才有可能和解，有那个契机。现在政府有一个空间的区域的定义，叫做原住民族地区，跟这个传统领域差不了非常多。那但是呢，比方说像三峡属于泰雅族的大报社的，
原来传统领域有的，那在战后呢就不见了。就没有划在原住民行政区。那有一些地方，它的行政区是以乡镇为范围的，比方说像关西，我们太雅族是在山上马武都这个地方。至于说那个平地的地方，并不属于太雅族的传统领域，但是呢，它也把它划在原住民行政区。政府的代表和我们原住民代表就这个范围，大家协商。原住民如果觉得可以稍微让步的，政府如果觉得说他一定需要侵占一点进来的，这都可以谈。所以说这里面很多汉人在里面，很多汉人的私有地在里面，那个完全不受空间范围认定的影响。原住民一定会很尊重，这些朋友们他们的权利。这么多年来，其实很简单的，一个经济的行为，一个生活的行为，产建损，就要被勾陷入。就要被冠上窃盗罪。一个很简单的，在部落里面拥有水源的山区，可是部落里的人完全没有办法使用到干净的自来水，甚至是说我们现在所面临的梅湾、爱狗乐园、棕榈度假村这些开发案，原住民族以及部落完全没有话语权。这里面牵连到的全部都是传统领域的问题。那这样的土地它本身是固有的权利，可是呢，在原民会的划设办法，它是一个后设，是一个创设的权利，表示说今天你传统领域要经过划设之后才拥有权利。这跟我们所有的族人对于土地的概念是完全不同的。这个划设办法里面，它给予行政机关非常多的裁量权。今天你去看里面的划设办法，从第七条、第四条、第五条，几乎每一条，它让整个划设的程序要经过乡公所、经过县市政府、经过这个土地的公有土地的产权的机关同意之后才能划设。那这个部分，那跟我们过去的彰化边原住民保留地是一样的。大家所知道的彰化边原住民保留地有四万多公顷，可是拿到为什么只有几千公顷？那表示在整个这个程序里面是繁复琐碎，然后还要经过林务局、经过国产署、经过公管处、经过任何一个这个公产机关的同意。这是哪门子的划设办法？这根本就不是过去原基法